打呼太大声，只好分房睡，夫妻感情如何维持呢？你知道十男九酣，打呼竟然是5大疾病的高危险群，你知道是哪些吗？来，跟着医女一起去了解。嗨，各位朋友，大家好，我是现代医女杜成云，欢迎跟着医女一起爱保养变健康。讲到这个睡眠问题啊，最近在我的朋友圈里呢，造成了一阵话题。大家互相见面的时候的问候语竟然是“你睡了没？你睡好了吗？睡了什么呢？”原来呢，我们身旁的男士朋友们呢，纷纷都去睡眠中心做检查了。哇！去睡什么？睡眠中心是在干什么的呢？其实现在在台湾呢，以及美国呢，有非常多的睡眠门诊，在帮大家做什么呢？睡不好、睡不着、失眠，还有一个就是夜间不宁腿症，还有哦，今天医女要跟大家重点探讨的就是睡眠呼吸中止症 （Sleep Apnea）。大家有听过睡眠呼吸中止症吗？不要小看这个议题哦。睡眠呼吸中止症真的顾名思义呢，真的会让你睡觉的时候呢，一口气上不来，所以呢，它真的有致命的危险哦。那怎么样知道有睡眠呼吸中止症呢？其实它有分3大类哦。第一类呢是中枢性睡眠呼吸中止症。第2种呢是阻塞性睡眠呼吸中止症，第3类呢是肥胖通气不足综合症，而在里面呢发生最多的就是阻塞性睡眠呼吸中止症了。是不是大家都觉得这个名字呢很少听到哦？好像是新近发展出来一个医学名词哦。其实呢，这件事情已经存在很久了。根据统计哦，4%到7%的男性以及2%到5%的女性患有这个睡眠呼吸中止症，而40岁以上的男生女生呢，更高达20%，也就是有20%的人会有这个问题。那究竟是怎么回事，会发生在中年以上的人群呢？主要呢，这个阻塞性的睡眠呼吸中止症呢，是指我们的舌头、咽喉还有下颚的地方呢，因为呢年纪有点大的时候呢，我们这些软组织呢很容易松弛无力，因为这边都是肌肉嘛，没有骨头，对不对？大家感觉一下你的上颚哦，你的咽喉还有你的舌头，是不是都是软软的无骨组织，对不对？所以呢，当它们老化产生的时候，就很容易松弛，尤其在我们睡觉的时候呢，因为舌头松弛呢，堵住你的呼吸道了，或者是附近的软组织呢，因为肌肉无力呢，让你的气管变狭窄，于是呢，就会出现的第一个症状呢，大家看得到、听得到的，就是打呼，尤其是张口打呼这回事。因为我们的呼吸量不足嘛，晚上睡觉的时候呢，自己自然就会张口呼吸，然后通过气道的时候又会造成打呼噜，所以呢，很多女士小姐们呢会抱怨伴侣打呼让她睡不着，想说要踢一踢她或者动一动她，才能让她醒来，或翻个身改变姿势。这个道理是讲得通的，因为他一改变姿势呢，他舌头就不会堵住他的呼吸道，于是打呼的声音就会变小了。但是呢，各位不要小看这个睡眠呼吸中止症哦，你家的先生、老公打呼呢，其实是5大疾病的高危险群呢。是哪5大疾病呢？第一个呢是高血压控制不良，第2个是心律不整，还有哦，脑中风、心肌梗塞、心衰竭哦，这5大类都是睡眠呼吸中止症的朋友比较容易患上的疾病，所以绝对不能小看。那么怎么样知道你有睡眠呼吸中止症呢？主要就是这些睡眠中心的门诊呢，会帮你做一个检查。所以呢，如果你自己有这个担忧哦，晚上睡不好、睡不着，而且常常会被自己的打呼给惊醒的人呢，
最好赶快预约一下睡眠门诊去检查一下，也就是到睡眠中心睡一个晚上，通过仪器帮你检测你有没有缺氧的问题，你有没有终止呼吸的问题哦。那经过医生诊断，就可以知道你的睡眠呼吸中止症严不严重，到底是单纯的打呼而已呢，还是真的已经影响到你的身体健康了。那么睡眠呼吸中止症的朋友呢，除了造成伴侣睡觉的困扰以外，其实他自己本人也是很不舒服的哦。在打呼的朋友之间呢，如果有以下症状，就一定要去睡眠中心做一个检查。第一个呢，晚上打呼很大声；第二个，被目击呼吸停止，就是忽然会有憋一口气喘不上来的感觉哦。有时候如果旁边的人还没睡着，是看得到的。第三个呢，你自己会被窒息感从睡梦中惊醒，感觉好像吸不上那一口气，然后就忽然的醒来。第四个呢，晚上呢会躁动不安，觉得好像没有办法睡得很沉哦，翻来覆去。第五个呢，你会有很多奇怪或者是具威胁性的梦境哦，也就是你不止睡不好，梦还蛮多的，而且感觉不是很舒服。第六个呢，就是胃食道逆流咯。如果你睡不好，又有这个睡眠呼吸中止症的时候呢，其实比较容易造成胃酸上逆。第七点呢，就是频繁醒来的睡觉问题哦，你晚上会不断的惊醒。再来呢，像是夜尿、盗汗，还有磨牙，也都是睡眠呼吸中止症的特征。而除了以上8点晚上会发生的状况以外呢，白天也会有以下的自觉情形。第一个呢，就是睡醒以后呢，感觉精神还是很不好，好像没有好好的休息到。第二个呢，白天会注意力不集中。第三呢，当然就是造成你白天工作的时候会打瞌睡、想睡觉。第四个呢，会造成你的认知功能有障碍，比如说你精神恍惚啦，记事情就会不集中啊，感觉好像很容易忘事，然后很容易闪神。第5点呢，就是情绪变差咯。当然咯，如果你睡不好，情绪会烦躁或者情绪会低落，也是在所难免的。第6点呢，就是起床会有头痛的现象。没睡饱、呼吸不足、缺氧，是不是会造成你的头痛呢？第7点就是口干舌燥咯，因为你整个晚上呢张口呼吸打呼呢，不断的空气进出，造成你的咽喉干燥，所以你白天起来马上就会觉得口干舌燥。第8点呢，就是造成你的性欲下降或者是不举，影响到你的性生活。那么有以上睡眠呼吸中止症的朋友，是不是也就绝望了？并不是哦，其实睡眠呼吸中止症呢是可以透过治疗来改善的。有哪些治疗方法呢？除了生活上的改善、睡姿的调整，还有如果你是因为疾病引起的睡眠呼吸中止症，像是过敏、鼻塞等等呢，都要透过改善疾病跟改善过敏呢来调整你的问题。如果以上的问题都还没有办法改善的话，也可以通过呢戴夜间呼吸器，或者是夜间的负压吸舌器，甚至是手术的方法来帮你改善。那以下呢，医女为你稍微讲解一下这些东西如何处理。第一个呢，透过你的睡姿或者是你的训练的方式呢，来改善你打呼的状况。怎么样改善呢？我记得朋友有教我一招如果你容易打呼的朋友呢，你要训练你的舌肌。怎么做呢？来，我们试试看将你的舌头顶在上颚，而且要有点用力的感觉然后顶个几秒钟再放松。由于舌头容易年纪渐大呢，失去它的弹性，所以我们开始训练我们的舌根以及舌头呢，你可以用舌头抵上颚放松，舌头抵上颚放松的方式呢，来锻炼你的舌头的肌肉功能。各位可以试试看当你舌头顶上颚的时候你会觉得你的呼吸比较顺畅另外一个简单的自我改善的方法呢，就是移动你的下颚。怎么做呢？当你有点戽斗的时候，也就是把你的下面的牙齿往前推让它明显一点。当你的下颚往前推的时候呢，你可以试试看用鼻子或嘴巴呼吸。你有没有觉得进出的空气量忽然变大了，或者至少你的咽喉感觉会凉凉的？
没错，当你的下颚向前调整的时候呢，呼吸道会变宽，这时候呢，空气进出就会比较容易。所以不妨你可以自己练习看看哦，下颚推出来，像是后倒的状况，然后呢，呼吸顺畅的这样子试试看哦。其实这也是锻炼你肌肉的一种方式。另外呢，像是枕头的调整啊，调整到一个舒适的高度哦，让你的呼吸道比较通畅。还有睡姿的调整，例如说你可以用侧睡来取代正睡哦，也可以让你的打呼的几率会比较小一点。除了以上睡姿和你的呼吸的调整以外呢，有过敏鼻塞的朋友，记得呢也要把过敏的状况改善哦。过敏的状况改善了，我们的咽喉跟我们的鼻子不水肿了，于是我们的呼吸道就会变宽了。如果说以上的状况都还没有办法调整你的这个睡眠呼吸障碍呢，记得一定要跟医生咨询一下，是否可以戴夜间呼吸器，还有一些负压的吸舌器呢，来改善你睡觉的困扰。还有一种方法呢，就是口腔矫正装置利用戴牙套的方法也可以改善你呼吸的进出。只不过有些朋友会抱怨戴了这个牙套或者这个矫正器呢，反而晚上更睡不着了，所以这的确也是个两难。另外有些人可能有天生的结构异常的问题，也就是例如说他的骨骼啊，他的肌肉啊，有一些状况呢是无法经过上述的情形改善的，也可以考虑一下手术的方法来帮自己呼吸道打开。毕竟这个睡眠呼吸中止症是会致命的哦。如果透过一些手术的方法可以改良，相信你不仅晚上睡得好，也可以让你的呼吸是更顺畅的。以上睡眠呼吸中止症的症状以及改善的方式，是否对你来说可能开始有兴趣了呢？有打呼的朋友呢，先生太太记得要去睡眠中心预约一下，查一下自己的睡眠障碍是怎么来的。有时候呢，晚上睡不好、睡不着，也是会影响白天的精神的。而据很多朋友说呢，经过睡眠中心的建议跟调整呢，不仅让晚上的睡眠更深沉了，白天精神也就更好，工作也就更有效率哦。以上视频是由美国许氏深业集团冠名播出，更多的保养资讯，请看现代医女杜成瑜的脸书以及 YouTube， 让我们大家都健健康康的。